他不再和谁谈论相逢的孤岛，因为心里早已荒无人烟。他的心里再装不下一个家，做一个只对自己说谎的哑巴。他说：“你任何为人称道的魅力，不及他第一次遇见你。时光苟延残喘，无可奈何。如果所有土地连在一起，走上一生，只为拥抱你。喝醉了他的梦，晚安。”